好，买单。360，但我买过了。那咱们 AA，我转你100啊。哎呦，买都买了还 A 啥呀？就是也没多少钱。我转过去了啊。对了，那个看电影的钱是我付的，总共150，你俩一人转50就行了。走啊。哎呀，不是哥，你什么意思呀？这点钱都要 A？大家工资都不高，再好的关系也要有边界感，不占便宜的友情啊，才能更加长久。你们看我这房子装的怎么样？真好看，极简风，一看就用新装的。你这被骗了吧？你这装修细节都不能看，配色也不行。你看看你这个家具，一点也不搭啊。哎，你别听他胡说八道的，他没有审美，我觉得非常好看。马上我把你家具的位置重新摆一下，就更好看了。好吧，我去给你倒杯水。好朋友实话都不能讲，嘴不用就捐掉。人家房子都开开心心装好了，请你来就是想得到你的认可和赞美，不是让你来给人家添堵。你觉得不好看，你给人家花钱重新装吗？你解决不了的事情就少提意见，多赞美。哎呀，那朋友之间哪有那么多讲究啊？没事吧？对不起啊，我不小心把你杯子打碎了。没事儿，岁岁平安嘛。我来弄，你们别动了啊！走吧哥，正好把欣欣衣服还给他。这全是汉伟跟污渍，你就这么还人家？哎呦，我忘记了，我跟欣欣这个关系他不会计较的。走吧。哎，你事真多。哎，怎么换了个洗衣机啊？啊，换了格力珍珠洗衣机啊，它用的是淋浴式活水漂洗，洗衣服和人洗澡一样，用流动的水去洗，污渍和泡沫就直接冲走了。针对于难搞的污渍，还有30度、40度、60度3段阶梯式升温，再脏也能洗干净。怕衣服洗变形啊，可以用它的柔护加功能，轻柔甩打衣物，防止洗坏，还有银离子全时除菌，衣物理的也干净。还有远程操作，下班路上点个洗衣，到家就能晾衣服了。出门在外，人家把你当朋友，你要更懂得珍惜和维护。再好的关系，也要懂点礼数。来啦。依依给你买了一个新杯子，衣服也给你洗好熨好了。哎呦，那么客气干嘛？都说了不用那么客气了嘛。你菜点了吗？没点我来点。哎，这个味汤一人一个，这个鱼来个大清蒸。哎，这个现实个菜有吗？帮我们来一份。你3年没吃饭啊？人家请客，第一道让人家点。没事，让依依点吧。就是啊，我跟欣欣这关系谁点不一样啊？让来让去的，搞这么客套干什么？这个奥文来一个，海参也来一个。那你点吧，我先去招待。还有这个虾也来一份。才点啊？到底你请客他请客？搞得跟饭托一样的，喧宾夺主不好吧？你事真多，我们这关系有什么大不了的？这是大忌，你懂不懂啊？请客的人点第一道菜，后面你点的菜价不能超过第一道菜的价格，懂规矩，人际交往才会越来越好。教你再多都没用。哎呦，你别管了，我说没事就没事。来，再点个这个，差不多。无语了都，又花差不的，点了跟不花钱似的，真是一点规矩都不懂。就是，真没见过这个。算了，都习惯了。不是他们讲的也没毛病啊，再好的关系也不能不讲规矩。你们先进去吧，我去买个单。依依买过单了，不用你破费了。哎呀，都说好了我请啊，这怎么好意思啊？哎呀，以后机会多的是，下次。行，哎，依依，你不是在找投资方吗？我认识个王总，回头介绍你们认识一下。太好了，欣欣。王总你放心，这是我闺蜜，很靠谱的。哦，是的，王总，我回头把资料发给你。行啊。啊，对了，王总，我加你个微信。欣欣有，回头让欣欣推给你。那行，我先送王总。哎呀，我直接加上不就行了吗？知道什么叫隔棚不交友，隔空不上炕吗？再好的关系也不能打破关系，过河拆桥，这是社交大忌。要想关系越来越好，不仅要有礼数，更要有边界。懂了。懂了就把昨天和今天请客吃饭的钱转给我，谢谢。行，规矩。